主的托付。我们信主是一个荣耀的开始，当我们决心跟随主，我们的人生就完全不同了。信主后不是只是读圣经、祈祷、翻聚会，原来主要我们做祂的门徒，同祂同心，完成在地上祂的心意。主要我们去全世界传福音，使所有的人能够得救，能够一起跟随主。见到国民各族的人信主，好开心啊！凡信主的人，我们帮助他们有把握自己得救，然后受浸，明白同主联合的意思，过同主相爱相连的生活。大家都亲近主、爱主，真是甜美。我们还要教训他们遵守主的一切吩咐，使他们在凡事上都听从圣经。如果要帮他们遵守，就要先使他们明白主的吩咐，所以要喂养信主的小羊，陪他们读圣经，或者参加信息聚会。而其中最重要的是帮助他们建立和神亲近的生活，以致他们经历主，越来越爱主。我们亦都要使信主的每一个明白我们是神家的人。每次聚会，我们彼此相交，互相支持，而不是一个聚集，好像只是上堂得到知识一样。我们还要帮助每个看到自己有份服侍神，每个都重要，以致我们每一个都努力学习，满怀热情，为主作工。我都要咁样听主的吩咐，作主的门徒，同弟兄姊妹一起完成主的托付。主，你曾吩咐我们往普天下去，传福音给万民，你渴望人人得救。主，我爱你，我跟随你。主，我爱你，宁千万人跟随你。主，你曾吩咐我们为人施责，是人表明归你名下，你渴望人人属你。主，我爱你，我跟随你。主，我爱你，宁千万人跟随你。主，你曾吩咐令人作门徒，遵守一切的教训，你渴望人人就跟你走义人的路。主，我爱你，我跟随你。主，我爱你，宁千万人跟随你。